好了接下来的这本书呢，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书封哈，还有这位作者村松大辅，日本人这个30岁之前呢有忧郁症然后呢过了几年非常不愉快的这个生活，可是呢忽然间像开窍了一样，然后呢他走出了他的这个忧郁低潮，忧郁的可能也是生命中的一个过程让他体会到人在这个沮丧等等的这些过程，所以他后来说他把他体会到的这个东西呢，他形成了一个就自己开了一个学院好像叫做开华这样的主题然后就开华这样的这个名称的一个你可以说是一个个人成长让个人成长的这样子的一个学院然后呢这个书院，然后呢他就在教导人家他自己所体会到的这个这门学问。那这门学问呢它有趣的地方在哪里呢？我们赶快来跟各位朋友分享一下。它有几个观念他说他这一套呢是一种量子力学是从量子力学来的的这个意念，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他说量子呢，万物是由粒子组成，人类也不例外，而各种粒子的组合及其状态就是量子，因此这些粒子状态的改变也能让你有所改变。零点场则是粒子诞生的源头，那是我们的能量和力量的来源，借着粒子的震荡率就可以激发零点场，因而发挥出你意想不到无穷的威力无穷的力量所以这个量子呢我们先看完它的这个定义，我马上用几张图让大家理解。他在谈意念，粒子中的光子量的多寡可以让其他不确定的粒子稳定，因而变成确实的存在粒子中还谈到一个光子，待会会跟大家解释光子是什么可以让其他不确定的粒子稳定，因而变成确实的存在，就是那个光子就像是粒子当中的老大这个光子呢导到什么地方去，它会导致其他的那些粒子形成我们细胞，形成我们物质的粒子呢往那个地方过去然后再来意念呢就是光子量的关键意念是影响光子的关键，你想的越强烈，光子量越多，就越容易变成事实。所以无论事情正面或负面的结果，都由你所想的意念来决定心想事成他从这个物理面来解释心想事成然后他说瞬间自我改变的量子习惯，最先该做的就是认同自己，切掉焦躁不安恐惧这些同学都不用背，因为我们后面这个的重点都会有独立的一张投影片来跟大家分享只是我们先看它的总论那个恐惧、被动等等的负面光子，音乐、植物、祈祷、感谢是优化空间的4要素。与高频率的人共振呢，发挥更高的能力。使用绝对办得到的呐喊魔法，爱与感谢是最强大的力量我们看到很多熟悉的这个字句，我们赶快来用他书中的这些东西来告诉我们。我们先讲他这本书想要帮我们达到的目的，以及他在教学中他最常教导他的学生可以在学这门课的这个学习目标是什么。他说这个意念多想一点点，人生大大不同。有自己的想法产生的力量是别人看法的10倍。你自己发自内心真正的想法，可以是别人告诉你的这些想法的10倍。再来，量子习惯是最简单也是最无限的能量源。量子习惯马上就来了马上会告诉大家是什么，能让幻想借着念想转化成具体的事实然后呢，这个学习目标包含他说我即将要告诉大家，为何精英人士可以在同样的时间内做出超越常人几倍的工作绩效，为何顶尖球员说看得见球速变慢，因而可以预知球往哪个方向飞，为什么音乐大师表示旋律好似灵光乍现，像被神明附体般的写出名曲，为何身处拥有好气场的空间，做事就会很顺遂，然后无往不利。 OK， 这个是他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好，我们赶快来看他书中告诉大家所谓的光子是什么。那这个是取自他书中的图，各位朋友都可以知道我们人的肉体，我们肉体呢有各个的器官，器官是由各个细胞所组成，细胞里面有更细的分子，分子里面有更细的原子。他说在这个地方是我们显微镜可测的这个世界，接下来就是目前的这个显微镜看不到，要用非常非常特殊仪器才看得到，电子显微镜或者更细微的，或者是科学家只是透过模型来推测出来的。接下来就是原子核，原子核里面有所谓的质子跟中子，质子跟中子呢由更细的基本粒子所组成，然后到最后呢会看到只有一个叫做弦的这个东西，好像是由弦所构成的。可是各位朋友可能也要知道说，目前呢其实在科学领域里面那更小的这些子有很多其实是看不太见的。同时大家都知道这个现在科学说我们的那个原子，我们每一个原子里面那个原子核跟旁边在跑的那个电子其实看起来是怎么样？其实看起来它是
它其实很多东西都是空间呢，就跟我们太阳系一样，太阳在那个地方，旁边有我们的这些行星啊，各行星有卫星在跑。可是其实整个太阳系这么大，真正有粒子有太阳的那一颗，跟这个地球有水星、木星、火星这些地方粒子看起来，整个太阳系基本上空间占绝大多数。然后大家都知道，我们的这些原子的这个构成，目前推出了模型，跟太阳系是差不多的，90%几都是空隙哦。OK， 好，然后最细微的这部分还有一个东西叫弦。它所谓的这些光子呢，它指的就是目前我们所知道的最细，连科学家都还不能够完全推测出来的这个光子。他说有个东西是光子，比光子更细微的东西就剩下弦了。好，那但是这个部分他说为了方便起见他说他就暂时用光子来代称宇宙最精微的这个小物质。那同时呢，我前2天才看了这个一个科学的这个是 YouTube 上面大家都可以找得到的光的特质到底跟什么相同？跟最新的科学说，发现电磁跟光子呢，跟光有相同的这些特性。好了，讲了太多这个科学的名词了，让大家先知道一下这个概念就好了。所以我们先说，这个作者这张图没有办法找到太适切的图形。简单的说，这张图是告诉大家，他说基本上我们人体从更细微的角度来看，就是一片雾蒙蒙跟雾茫茫的，就像这样。我们人表面上看起来，大家现在看镜头上看到我说我好像有穿着这个黑色的这个唐装等等然后摸摸我的肉，好像是实体的可是事实上，这个从更细微的角度来看，有一大堆空隙在那个地方。所以呢，他说在更细微的角度来看，我们每一个人体的时候是雾茫茫的一片，一片粒子团，在那个地方。好，那这粒子团里面有一个东西呢，它称之为光子。OK， 好，那他说这个光子呢，马上要进入它的这个元素。他说光子是我们一个人在这个物质世界里面，你到底会不会成功，你可以发展出多大力量的这个关键一在于这个光子它导向什么样的地方，以及这个光子呢，它的密度跟浓度的这个强度会造成除了造成我们心想事成之外，有形的物质被吸引出来之外，还会造成你在某件事情上面呢可以得到某一些的成就。我先谈一下，因为我把这本书有把它打散，因为它有的部分是前面讲一点点，然后后面再讲一点点然后前后要把它接起来。那为了方便讲解因为导读的时间只有几十分钟，我把它重点把它融合在一起。各位朋友，你看我们现在有所谓的这种 USB 线，对不对？我们的电脑有所谓的 USB 线，这 USB 线呢插上去，它既可以帮你的手机充电，可以传讯息以前可以传资料，还可以充电，对不对？所以是不是呢？这个 USB 它的这条线里面，它其实隐含了2个东西，一个东西是能量一个东西是电量，因为那个电可以充电嘛，是一个能量之外，同时可以传输资料，可以把你的某一个档案从你的这个 PC 可能扣到另外一台电脑或扣到你的手机上，所以它有带了2个东西，一个叫做资讯，然后一个叫做能量。所以呢，我们人生要成功，他说我们的这个光子它既带来了能量，带来了振动频率的部分，它同时也带来了资讯跟讯息。所以待会会谈到为什么历史上有这么多的天才，他们通通都讲了一模一样的事情，包含他举例，包含连那个披头士写那个约翰南农写歌的那个，他都说他写歌的时候，其实他不是写的，他是坐在那个地方，他说那个音乐，他说像整个打包一样。他说那个乐谱，连那个乐谱的那个样子跟他那个旋律他说整个就下到他的脑袋里，所以他说他真的是创作那个歌曲吗？他觉得他好像只是抄写一样 ，OK。然后呢，连那个特斯拉天才这个科学家，那个电能交流电发明的特斯拉也讲一样的事情，他所有东西他说就是在他的脑袋里，然后就是那个机器就在他脑袋里，然后就是会跑，然后就是会运作。他说历史上的包含莫扎特。然后包含他举了很多的例子，通通都讲过类似一样的事情。他们说这个好像不是我脑袋用我的脑汁用我的电脑线路、脑袋的线路去想出来的，就像有个东西就忽然间整个跑到我的脑袋里，我只负责把它写出来把它这个复制再抄写一遍出来一样。他说这些东西通通都有关系，大家先记得。然后我们先让大家知道一下，他说呢，你的光子，然后这个光子呢，它事实上就是一种以逸导气的概念。我们以前不是看武侠小说吗？那个我记得有一幕好像是萧峰吧，还是郭靖，反正被人家带去喝酒，然后呢，他可以这个以逸导气，因为他的内力很强，所以人家要把他灌醉，他可以一边喝酒，然后一边一只手指头就伸在这个桌子底下，然后他一边就用他的那个内功，然后把那个酒气呢从这个手的这个经络从手指头把那个酒气把它逼出去，所以他千杯不醉大家以为他酒量很好，其实他在用他的这个意念在运功。
其实大家不管运大小周天等等，全部都是用以意导气，所以他就会告诉大家，这些的引导呢，都跟你的意念有关。那你越集中，你的频率越高，资讯越多。当你散漫懒惰的时候，频率就会越低，资讯就会越少。我们刚才来，在往下之前呢，我再举一个新时代的这个名著赛斯是怎么说的？赛斯说，为什么我们是创造现实的发动机？为什么你的信念创造你的实相？因为你的思想里面，你有某个想法的时候，你有一个目前我们科学家测不到的叫做意识单元一个 consciousness 的这个 unit， 你的一个意识单元。这个意识单元呢，当它的强度够强，你持续在想它的时候呢，它会跑出来，它会变成的是一个电池的粒子，一个带电的粒子简称 EE， 一个带电的一个粒子，也就是形成我们的磁场。它在强度更强的时候呢，这个东西就很像那个水本来是那个雾气看不见的这个气体状态，凝固变成液态，再凝固点变成冰块一样，它就在我们物质世界中创造变成了一个实相的一个东西，不只是个体是如此。所以赛斯为什么说这个城市的人集体的想法会影响这个城市的这个地方的气候这个地方的天文气候，不然这个地方会不会地震？假如这个地方的人心这个很多的这些骚动，然后很多的这些愤怒等等，很容易造成这个地方的波动。所以为什么古时候天灾人祸有没有？皇帝要下罪己诏，因为古时候过得好不好，都觉得那个责任在皇帝然后呢，这个皇帝呢，有这么多天灾人祸，代表人心对你已经很不满了。古时候没有投票所以呢，我现在用天灾来示现的时候，赶快这个自责一下然后说好，我会忏悔，我会好好的这个做一下。其实它是有它的这个道理的存在，所以我认为他说的这个光子，其实跟我们谈的跟赛斯谈的这个原理很像，只是他用光子来做这个说法。然后接下来他就告诉大家，我们的这个意识其实是有频率的。然后为什么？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谈他这本书接下来我就打破他的这个框架来谈他整本书有了这个概念之后呢，他接下来就开始告诉大家，他整本书都在告诉你怎么样让自己运用这个光子，让这个光子呢能够帮助自己心想事成，达成很多各方面的这些成就。然后呢，这个光子呢，它主要展现在3个面向，3个重要的这个方向好。然后对，光子要达到的目的跟成就是什么？他说我们一般人人类的等级就是以前的这个脑回路都想说是神经突触，不是生物学家都这样讲嘛？都是我的那个神经突触然后这个越多，然后接触连接的好像越好，然后就代表我好像越聪明，所以皮质层要越厚爱因斯坦皮质层比一般人厚，所以他就比较聪明。他说这是人类等级的是用神经路线的连接的多寡，好像连接越多好像超级电脑一样，资讯连接比较快。一般人类等级，天才等级呢？他说是把那个大脑看作是在漂浮在这个看这也是他书中的作为，漂浮在这个脑脊髓液里面所以就是好像高级一点点。他说可是这个只是高级一点点而已。他说最高级的呢是到达神明的程度。神明程度是什么？就是我们前面讲半天的神明附身等级。他说我整本书就是要教大家怎么达成神明附身等级的这样子的聪明。它称之为这有一个东西叫 ZPF， 它使用的媒介就是所谓的零点场。零点场呢也很像李世成教授可能在讲的那个扰场，或者我们古时候说的那个统一场 ，OK， 也就是在宇宙中我们现在眼睛中看不见的那个场。然后呢，所有呢我们曾经有过的这些想法，所有的这些 idea，OK， 全部都在这个场里面。他说这个场里面呢，很像折叠蕴藏了所有的时间、空间、想法、资讯、潜能，通通在那个场里面。他说就好像一部手机，假如这部手机你不能够连 WiFi， 不能够连 WiFi， 不能够至少有这个4G 的连线的话，你这部手机是不能够看 YouTube， 不能够看影片，不能够跟人家连线的。这部机器就在那个地方而已，就看它里面的硬碟有存了些什么东西，是不太有用的。可是它一旦能够接上 WiFi 之后，只要又没有防火，又没有什么这个阻隔的墙的话，它既可以看 YouTube， 然后它可以让你变成骇客，它可以让你玩游戏，它可以让你做非常非常非常多的东西。只要你有一个意图，你就可以透过这支联网的手机 ，OK。所以你看这个概念跟李世成教授谈的这些扰场等等都是相同的，你就可以连到那个境界。所以他接下来呢，要从3个面向来告诉大家怎么样进入这个所谓的这个零点场然后就是你的脑袋就像那个手机一样，不再只是靠自己独立的在那边发动，你是可以连接，然后以及运用到所有的这个宇宙中、地球上曾经有过的这些想法的这些秘诀到底在哪里？简单的说呢，他说他整本书的攻法他最后一章总结的时候告诉大家
所以我是倒回去看的时候，就是3个东西。简单的说呢，他说整个光子的影响的要素是3个东西，一个叫做内在，一个叫空间，一个叫时间。简单的说，就是从内在是最重要的，藉由调整你的内在，然后呢，进一步的提高空间的频率，再来提升时间的密度。因为终究在物质世界嘛，我们有时空的这部分。他说这些光子的显现跟它的影响力跟可以调动这个光子，刚才说我们可以以意导气，就是从你的心念里面，然后去调动这个光子，然后你怎么样增进你所住的空间，或你读书的空间，或你办公的空间的光子的那个密度跟那个强度，那么这很像我们在谈风水然后让你的这个效率跟效能更高，然后再来怎么样利用光子的强度、浓度的这些运作，然后让你在同样的时间物理时间的长度里面，你做出比别人多3倍或5倍效能的事情，这个是他要告诉大家的。所以整个的学习重点跟学习方向，你看这本书的时候，你整个就往这个方向去就对了。好，一样时间的关系，我没有办法把书中所有的故事跟所有的绝招全部分享给大家，因为我们还是要鼓励大家去看买书去支持出版社跟支持原作者，所以我只是举他书中一些有趣的几个例子然后让大家知道他的重要的几个想法之外，然后以及非常有趣好玩的，你听完待会马上就可以运用的东西所以我们再整理一下，简单说，所以呢零点场是我们所有神秘的这些来源，然后呢你让自己身上的光子要多好几倍等等，你那个也都是待会会讲，透过你的心念的注意力跟集中力等等，或者跟他人的共振，你就会这个也是我们常说的，连接你的大我跟连接宇宙以后，你会有源源不绝的能量、资讯跟直觉，然后会下来。这个也是跟我常常搭配一起讲课的福昌老师常常讲的枯井跟涌泉，有没有？你自己没有连上那个宇宙跟大我之前，你就是一个枯井跟刚才说的单只手机一样，只能用自己里面的东西，一下就用完了，然后还长思枯竭，想不出东西。可是你一旦连接上了那个水源的源头，你就变成一个涌泉之井。这时候呢，就源源不绝的 idea 跟能量跟力量跟资讯都出来了，就看你要什么。OK， 好，所以我们来看，所以他说零点场是能量的来源，出现和内，然后它会引导出出现和你内在状态相同的光子这是它很重要的核心基本原理。很像同频共振同质相吸又来了，所以只是他用光子来说，你看其他的亚伯拉罕等等，它是用频率振动频率，或者是连那个我刚才说那个特斯拉不是那个电动车，而是那个科学家发明交流电的特斯拉，他都有说一句名言嘛，你假如要晓得宇宙的奥秘，你就必须从频率振动，然后频率还有这个能量这个角度来看来看待这个宇宙，你就可以找到宇宙的所有的这些奥秘了。所以他说的是你可以引导出和你内在状态相同的这个光子，然后光子的频率呢又可以我们待会会讲到比较多的就是如何去改变时间跟空间的这个密度上面的运用，然后创造一个针对你心想事成以及功成名就，帮助你功成名就的环境。好，所以我们赶快再来看。所以呢，我们现在谈既然我们知道我们的念头可以影响空间，那我们影响我们的这个内在，可以影响这个光子之外，我们现在开始先谈一下空间的几个要素。怎么样帮助呢？你所居住的空间，包含你读书的、你睡觉的、你办公的空间，让这个光子的密度呢可以强化，然后可以增加。因为光子量越高、越浓稠度越高的时候，你住在里面会更舒服。然后呢，你在里面呢会更有工作效率，然后你会变得更加聪明，然后你会变得更有灵感，甚至有更多的机缘的这些产生。那我们先来看，他说会打造让你的空间除了刚才刚好上一本书告诉你说要整理家里不需要的东西拿出去，有没有？因为不需要的东西它占了一个空间，它在那边就卡在一个那个位置那这个位置那个物品又散发它的这个频率，就是更细微的东西，就是光子。然后这个东西，假如他又是你前男友、前女友，或者是他已经堆了10年都没有人理他，跟我们做那个水结晶的实验，或者是做那个就骂那个米或者是水果就讨厌你长得很丑等等那些实验告诉我们的一样，所以他就一直在散发着一个不太对劲的这个光子在那个地方这不是很影响你吗？所以呢，他说我们优化空间的几个要素，第一个音乐。他建议常常摆放，例如说莫扎特等等，现在已经被证实是高频又和谐的，然后这个432赫兹的这个的这些高频音乐等等，那么可以或者是有些朋友们有自己的信仰，有你喜欢的这些颂钵或者是经文等等的，他说都会
在这个空间中播放，都会导致这个空间从零点场里面呢去引出跟它频率相同的这些光子，那密度呢也会增加。再来植物，他说植物最主要的关键呢是它会感知我们人类的东西，它既会吐出它的这个光子，它同时也在吸收我们人类的这个光子，所以他书中就提到，我们有没有发现，假如你房间种的这植物，假如这房间里面的主人两个人常在那边吵架，那植物死得特别快。然后你看我们在一些疗愈课的时候，为什么要放那个植物？因为我们特别发现有一些那种释放性的课程啊，给你做一些家族排列催眠等等，哇，把你的那个这个多年的苦痛，这个吐出来的这些时候，其实你看旁边的那些花朵等等或者是有时候我也参与过去做一些法会的那些过程你会看见哇，他们所准备的鲜花素果，做完仪式之后通通要丢掉的，因为它吸收了很多我们人类的这些负评，所以倒过来，你种这些植物，好好的照顾它们，它们也在增加你这个环境空间的这个光子。再来祈祷就不用说了，祈祷一样的，他提出同样的概念，祈祷的过程，这个提升了你自己的光子，提升了周围环境的这个光子，也提升了其他人的这个光子，你祈祷跟祝福的那个对象。所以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就不是作者说，是我自己的发现，作者有提到类似的概念。为什么我们说没有人住的房子很容易坏？你就没有关注它嘛，一直没有光子跟它互动嘛，因为房子自己本身不像我们人为什么是万物之灵，不是我们特别聪明，是我们人体的这个结构，我们可以以意导气，以意导光，所以房子自己本身没有念头的时候，它没有办法引动这些光子，所以他说，哪怕你在这个房子空间里面，你没事的时候呢，看着这个房子，感谢这个房子的过程，或者你哪怕现在只是发呆看着这个房子，他说你都在引动那个光子，在促进这个房间跟这个房子的结构，它的光子的数量，所以让这个房子活得这个可以持续的更久，维护的更好。那感谢就不用说啦，感谢跟爱呢是宇宙中非常非常大的这个力量，所以他书的最后的结论有提及，你的这个爱跟那个感谢可以产生非常大量的光子，因为它是非常宇宙中最大的这个力量。然后在吸引力法则上又说，你感谢就是在跟宇宙说，对的，这就是我要的，请再给我更多。然后而且感谢是什么？感谢就是这个预期的结果比我当时想的还要好，所以我的东西愿望已经心想事成了，所以我好感恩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带入自己非常好的一种接收模式。我刚才说的设定目标之后，你90%的心力应该要放在接收的状态。感谢是什么？所以为什么为什么说印第安人祈雨的仪式，他们是先进入一种谢恩的状态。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以前我同事就有一个人曾经讲说，每次我一说我们要办一个什么样的专案，我们要请国际的某一位老师过来一个特殊的专案，虽然有点困难等等，他都说，我们既然决定要办这个案子，开完企划会议之后，马上就说我们先去吃庆功宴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一定会成我们要先感恩对不对？然后就进入这个活动已经非常顺利成功的状态。所以他说，老板不是应该企划会议开完之后就直接先进入这个庆功宴的这个模式嘛？就是这个活动我们必定成功。OK， 好所以呢这个部分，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他书中提到几个就开始有趣了有几个很有趣的地方请各位同学我们最后的这个20-30分钟很有趣的东西大家来看看。他说与高振频的人共振就讲他书中有趣的故事。他说他因为这个作者呢他有重考过。他说但是呢其实他没有说他为什么重考，可能忧郁症或怎么样，可是呢他重考他是很有心要上好学校的，然后再加上呢他以前有练空手道他在学校的空手道的这个代表队然后结果他说他在重考班的时候呢遇到一件很有趣的事情，我看了也觉得很有意思。他说他每天都会提早半个小时到补习班门口等补习班开门，因为他要抢最前面的位置。结果每次他去的时候都有2个人跟他差不多同时到或比他更早到，结果呢他们3个人就3个一排就坐在补习班最前面然后这3个人刚刚好很巧，其中有一个呢他是那个网球高手，就是网球就是很有名的那个学校的校队的队员，然后另外一个呢是学那个我忘记是跆拳道还是什么的，反正还是剑道的，反正就是很巧，他们3个呢都有那种在这种体育性的，因为他自己本身是这个空手道的部分嘛的这样选手。那你知道那种比剑道或者是练习网球或者是学空手道，他书中有特别讲，像空手道他们武术有一种叫做形的比赛，就是固定要打几个动作，不是真的对打，可是呢那个形的那个动作你会觉得很奇怪，就摆那几个动作有什么好比的？他说可是那在比的是一种精神状态，他说是那种非常非常高度专注，
然后呢散发出那个，他说其实那就是散发出非常非常高度的光子。他说他后来这个学问的体验跟他学习这个空手道很有关系。就这3个呢，通通有体育训练的人，他们3个一进去，他说他们是除了吃饭上厕所之外，3个人几乎就像3尊神明，然后坐在前面，然后3个人就进入这种专心读书的这个状态里面。他说后排的同学看到他们都看到3个像神一样闪闪发光在那个地方。然后他说他们3个人形成，他自己都感受到形成了一个很妙的一个交流，因为3个人都高度的专注在他们的东西读的东西上面，所以跟高频人在一起，他都觉得那个自己的能量倍增了，他感觉到是一个不是2倍，是那种2的3倍的那种效率，然后跟那样子的专注度。然后他发现说，原来他们3个都是有练过那个类似冥想这样那种练武术的过程，以及很多运动的过程里面，他是要高度专注的，注意那个球的地方，然后专注那个键，然后甚至造成了一个什么有趣的现象呢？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跟这样的人在一起就会产生几个很好玩的东西。这次真的就是他书中说的这不是我写的部分。他甚至就说这本书很新，他是2020年写的，所以那时候呢，真的是《鬼灭之刃》这个电影已经出来了。所以他说电影当中的卡通里面当中的《鬼灭之刃》里面讲的几个点，他觉得在他的教学跟他的生命的经验里面是完全一样的。他说呢，《鬼灭之刃》里面有几个东西，《鬼灭之刃》有一个东西叫做全集中呼吸。他说全集中呼吸是什么？是一个人高度的专注，然后高度专注的情况之下，他发现虽然他专注在呼吸上，可是因为他高度专注，所以他这时候的光子，他会比一个不专注以及散漫的人，他从零点场里面会汲取大量的光子到他的身上来，而且呢，一旦到他的身上来之后，会产生一个现象，就是刚才我们不是讲吗？他的这个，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部分。他不是说为什么精英人士可以在同样时间内做出超乎常人几倍的工作？为什么顶尖球员说看得见球速变慢，因此知道球往哪边飞？为何音乐大师觉得旋律好像灵光乍现，被神明附体般的写出名曲？他跟他的这几个朋友说出了一模一样的东西。他说那个鬼灭之刃，他在全集中呼吸之后，他可以使出一个绝招，叫做空隙之刃。然后呢，他说卡通影片都有画出来。当这个主角专注的时候，他跟敌人砍杀的过程里面，他会看到一条丝线，然后那个地方就是对方的破绽之线。然后他只要往这个丝线的地方一刀砍过去，然后很奇怪，就是很神准。当他高度集中的时候，然后他的学生里面练剑道的，然后以及他的那些同学练这些的，通通告诉他，他说呢，包含那个得到全国冠军的那些剑道高手，都告诉他，他们真的是练到待会会讲如何千锤百炼达到那个程度。他说，当他高度集中的时候，他说常常是在比赛时，大家程度都差不多，就是看现场的发挥。可是当他只要能够抛掉他的恐惧，然后他完全已经有点像把个人不是说生死置之于度外，完全进入一种高度集中，然后没有那种个人小我的那种恐惧，我会不会输啊？我会不会怎么样了？全部都丢掉，他完全进入那种有点像我们说的进入了心流的状态的时候，他说他会看到比剑的人会看到对方的那个头面罩上面忽然间有一个闪光，虽然不是一条线，一个闪光就像是一个破口一样。他说就是那个地方的，然后一刀过去，然后真的他就赢了他就全国总冠军了。然后呢，包含那些这个不但是比剑的，然后包含刚才说那个什么比其他球类的都一样。他说他在高度关注的时候，不晓得为什么，就像有预知能力一样，他会看到几秒钟后这个球接下来要往哪边跑。所以包含他们在踢足球的时候，他可以对方的守门员，他说他有学生说，对方的守门员他才拿着球才准备踢，他不晓得为什么，当他高度集中的时候，他会感觉到他就像是看到那个球会往右边或往左边去，他转身就开始往那地方跑，然后果然球就如他预期的就落在那个地方。所以他说这些东西都不是你的人脑可以计算出来的，通通都是在零点场里面，它是一个已经超越时空，就像是一个预知的这个超能力一样，然后会来到你的身上，这完全就看你光子的高度的这个集中程度所以他说这个东西呢是真实的。同时呢，他还讲所以这个过程呢就真的很像什么，很像我们以前看的七龙珠等等这些卡通，他们都说全身要集气，要有一个集气的东西。他说就是极光，极光呢就是大量光子的这个集中大量光子的集中所以他来告诉大家说，所以整个过程呢其实就是如此。所以刚才谈了用你的心念，你的高度专注然后所以专注他就举了一个例子。所以例如说你告诉自己说我要学好英文，然后我要考上什么第几志愿以内的学校，非常好，你有这样的志向。可是怕的就是
终究你在考试可能还有1年的时间嘛，或者你最后冲刺这个1个学期嘛，你这个学期要把成绩提升，或这个月要把接下来月考或段考考好嘛。可是关键就在于你假如有100分的话，好，100分的专注度在这个地方的话，那很好。可是怕的是你是不是同时又有觉得呀，我觉得现在新出的那个 Switch 好好玩哦，然后那个 Sony 的什么什么东西很好玩，然后我觉得玩一下应该没关系吧，啊，你又跑过去了。OK，就掉了20%的专注力，然后接着再用什么的念头又让你跑掉了20%的专注力，你自然没有办法像那种一心一意专注在那个念头上面的人，然后身上的这些光子度来得高，所以自然你的成功几率为什么会比他差？为什么你的效率会比他差？你没有办法达到神明附身等级的。他说他所教学的学生当中，有非常多人都产生神明附身等级的那种跳跃性的这个改变，好，所以我们再举一些书中的这些例子，好，来告诉大家跟他的其他的这些技巧。OK， 好，那好，我们回到这边来，好，所以呢，我们跟高振频的人共振，然后呢，接的是高振频空间的感觉是什么？我不知道各位朋友，他说我们改善家里，刚才不是说有放音乐吗？然后有这个放植物啊等等。可是呢，大家都知道日本很多房子，尤其东京等等，房子居住很小。那或者说我个人独立的空间不多，还有这个空间里面，以前就没有种下很好的这些因子光子怎么办呢？他就建议大家，你跑去那个高振频的空间。高振频空间，我举例我生命中有那种去过一些宗教场所，我觉得或者非宗教场所，但是振频非常高的地方，包含那个纽约，我在纽约念书的那曼哈顿里面的那个3一教堂，非常惊讶，就是外面车水马龙。然后我本身也不是基督徒只是听说这教堂很有历史，很有名。我一进去，我觉得才一进那个大门，门都不用关，你一进去就像进入了一道说不出的那个墙，那个空间中的密度通通都不一样。你一进去，你整个人唰，然后就是整个这样子被安静下来。作者有描述了这样子的情境，他说你知道吗？他说他曾经对战过，就是那种日本非常强的那种跆拳道那种空手道的高手，好，就是什么东京地大还是什么大的大学的高手。他说那个高手站在那个地方的时候，他说他曾经站到台上，他要往前一步没有办法，往前一步没有办法是什么？他说不是他脚没有力气，他说真的就是有一道无形的墙，他说好像往前踏一步进入了对方的一个场域里面的时候，真的是对方的一个气场，然后他说真的像个墙壁，没有办法靠近，然后会让那个人进不去，所以这时候他怎么办？他说他就是扰乱对方的节奏，他就会故意呢这个你可能搞笑一下，然后故意喊个暂停一下，然后去破坏那个场，因为对方进入一个高度的状态，他可以感知到对方形成了用那个高度的光子形成了一个非常强大的一个场域在那个地方，他无懈可击，没有办法进去。他说高手就是能够到达这样的程度。他举他们历史上的那个最有名的那个剑手叫什么？那个宫本武藏。宫本武藏说锻炼是什么意思他说锻呢是锻呢是这个1000小时1000天的练习叫做锻，然后10000天的练习呢叫做练。好，那你看1000天是什么？是3年。10000天是什么？是30年。他说到那个程度，可是他后来的体会是不是3年跟30年而已？是假如你这3年你没有专注，就刚才说你是散漫的状态，那也不够强所以要变成剑神他说宫本武藏的锻炼，他说他大学在学这个空手道的时候，就看到这个东西，他非常非常的感动，他开始研究这方面的东西，才产生他的心得。好，所以我们拉回来讲，所以他说高振频空间的部分，你可以进到这些场所，然后记住当时在这个教堂里面的那种感觉或感受，然后呢，告诉自己说，哎，我现在身体上所感受到这部分这个浓度的这些光子，这就是我要的场域的感觉。然后回到你家，然后去把这个感觉透过静坐等等的，然后调整自己的空间，把它带到这样子的这个程度。好，所以这个是他提供的这个秘诀。其实他的原理说完了，他接下来就是我们分享几个他非常有趣的技巧。然后再什么叫做绝对办得到的呐喊魔法，跟为了世界美好的心法呢？我们来看一下。他说好，这他先把答案画出来了我们先讲一下，他有一个东西，就是我们常常看到我们很多人在做事情的时候，我们比赛或干嘛考试我们跟他讲说加油加油加油，有没有 ？OK 好，然后有的时候还会说但是他认为比较好的方式，以及他在实务上面，他告诉大家说下面的这2句话会更好。办得到没问题你办得到的没问题，很轻松啦 OK， 或者是为了世界的美好，活出最棒的自己。他说这2句话其实会是一个更好的一个加油句子。好，为什么？
他做了一个实验，他说这个可以用，其实是另外一种激励测试在我们台湾好像比较少这样做，之前都是欧环啊、贝利啊。他在他的课堂上所用的方法是一个人把双手握拳，然后交叉在前面，因为我找不到相关的图片自己做，像在前面，另外一个人呢来搬你的双手，试着把你的双手搬开，把双手这样上下把你搬开，他书中有图片 ，OK 好，然后呢，他说你试着让这个双手握拳的这个人喊加油加油加油，你看他这样子比较容易被搬开，还是讲为了世界的美好，我要活出最棒的自己，他说你会发现下面 C 这句话是更有力量的，他的手是搬不开的，因为呢，这个是他一个这个他是访问他们一个职棒的一个选手他的学生所体会到的，因为他发现说喊加油加油的时候，你有没有觉得这里面隐含了一个什么东西？好像我不太能够做得到。OK， 好，所以是一个比较小我的出发的角度，可是为了世界，或者多一句，他书中是写为了世界活出最棒的自己，我加了美好的2个字，为了世界的美好，我要活出最棒的自己。他说这个部分其实呢，是从零点场，就是从那个零点场里面去取出更多的光子的一个更好的一个心态跟心法，所以这个部分开始用到有点大我的那个力量了，是更高的一种爱，然后在那个里面，所以因为呢那个职棒的选手，他每次上场的时候，他不是会喊加油加油某某某，我加油我加油加油，不是的，他是为了世界的美好，我要活出最棒的自己，他为了一个更高的理想跟目标，这时候他发现他可以从零点场得到更多的光子的这样子的这个力量来到自己的身上，那他还发现另外一个句子，你办得到的没问题，很轻松啦。这个部分呢，也是比加油加油来的更好的这个句子哈。那我们来看一下他的实物例子上还有这一位，他有一个学生是听了他线上的课之后，公开的演讲之后，然后他是一个几乎双眼全明的女士女小姐，然后自己坐夜车，然后坐了到天亮了，然后来东京还是哪里去找他。好像他是住在宫城县还是什么县，然后来找他，然后来跟他求教。他说这个小姐听了他的课就把自己的全盲的遭遇变得非常非常的乐观。他都说这个我今天也为了世界的安宁，为了世界而在天意下工作。他每天都这样用这样的祈祷话语，在这个老师的教导之下，他每天早上起床的自我肯定句就是像这样，他用这样子的这个话语，然后来鼓励自己我要活出那个圈圈就是他的名字我要活出圈圈的能力，我要重视我自己，发挥圈圈的能力，则圈圈圈会感到喜悦，周遭也会成为喜悦跟幸福。为了让这份喜悦能够扩散出去，我要发挥出最棒的自己。谢谢今天地球上的所有人都能够希望今天地球上的所有人都能够度过非常美好的一天。所以他说话语是有力量的，你用高正频的话语，其实跟我们上一本书谈的正向肯定语啦、正向的这些宣言等等，其实大家谈的是同样的东西，只是用不同的表达方式跟教学方式，然后都能度过美好的一天。这种有爱跟有智慧、有感谢的东西，都是让你可以从宇宙，可以从那个零点能量场拿到更多光子的这个东西。可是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想，它就是同频共振、同质相吸啊。整个宇宙，你看我们从新时代的概念来看，整个宇宙它的本质，你看为什么光与爱同时并且同时在说，我们在一的法则里面讲光跟爱一体的两面，光它可以形成物质，就像今天所谈的，它是那个粒子细分到最后可以是光，可是它的驱动力量呢，看不见的东西是爱，那个爱是我们的意念，所以整个宇宙其实基本上是朝发展，然后有爱跟有智慧的方向去，所以你发的念头不但是自私的服务自己，而是更大的一个服务他人跟面对这个世界跟对这个宇宙的时候，你看你自然这个得到这个老天爷的这个帮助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高正频的话语其实指的就是这些东西好再来好看还有什么好，所以为了世界的美好，它指的就是这个你绝对可以的你没问题，你可以办得到的。好，为了世界的美好的这些心法，他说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好，那以及呢，他书中也提了一个为什么在我们的零点场里面，你光子会收不到的原因，其实一样，就是秘密里面简化成负面的思维他这边的说法，他对频率的概念，他说这个低频率的意识会导致你的光子减少，吸收不到光子的焦躁、无精打采、与他人比较、被动、无聊、不安、恐惧等。然后高频率的意识埋头苦干这个作者比较认为专注力是重要的，所以他有提了一个点后面他有回答一些学生常问的问题，包含有我们不是常常说学习有几种方法嘛？一种是高度集中学习，就是说，我念这个科目我就连续念个2小时，不要休息。还有一种念书法叫做分散学习的方式，你不要半天2个小时都念这个嘛，你分散嘛，念个15分钟、半个小时就换一科念，然后再换一科念 ，OK。
作者呢，你可以想象他是高度集中派的。他说因为你念这一科，他说很像一个东西在加那个温度，你才念15分钟，然后温度才从0度加到20度，就你忽然间就换科目了，那就换另外一科，另外一科又从0度开始加温到这个30度，你又换一科了。他说可是你连续2、3个小时专注在这个上面，他说你沉浸进去那个状态里面的时候，他认为那个光指数其实会成千成百的增加，所以他是比较支持高度集中学习的这一派高度集中学习的这一派这个是他的部分。然后再来他还提到一个秘诀，就是说假如现在要读书的朋友们，或者说你在挑战你在上班，你有几项棘手的工作专案在手上，我们一般人会趋吉避凶，就是说我们总喜欢念自己觉得比较顺手的科目开始，有没有或者是项目先做很麻烦的都会觉得天生的厌恶，因此把它放到后面去做，然后这样对不对呢？没想到作者竟然说对，应该要这样做你应该要从自己喜欢，然后自己比较擅长的科目，然后自己比较喜欢的工作项目先下手去做，然后做一阵子之后呢觉得想要调剂一下的时候呢，你再拿出那个你本来很不想念的科目，或觉得很棘手不知道怎么做的东西再拿出来。为什么？因为作者在书中提了一个小点，就是说我们人有一个东西叫间脑不过他间脑谈的非常少，意思是说我们人有一个过滤的这个机制，然后呢假如呢这个东西是你不喜欢的，某种程度就像是你信念上面就在阻挡了，这东西很难，我不会，我讨厌的东西的时候，他说你的那个跟神明连接的那个脑不会打开的，会产生一种排斥的现象，因此那个效率会非常的低，就很像一个人心花没有开，我根本就不想跟你谈恋爱，所以这时候你说要送我鲜花什么没用我完全都不想。最好的办法是什么？你就从你自己喜欢的科目，你擅长的科目，你的强项开始读起，然后呢读一阵子，然后让自己的光指数呢累积到一个高度，这时候你的自信心，其他的呈现是说你的光子度会大量的增加，那个浓度会高到一个程度，这时候你的整个自信心，你的整个状态，你的整个记忆力，什么东西都很好的时候，这时候呢再开始好吧要调剂一下，这个也念了2、3个小时够了我现在来处理一下这个拿出来看一下，那时候你是在一个高光子的这个状态之下，这时候你的东西会比较顺畅的所以再来他说高频率的意思呢是埋头苦干，集中精神，兴奋无比，喜悦然后凭自我意识动手做，有活力等，然后最高频率的这个意识呢是爱跟感谢所以大概就是如此好空隙之刃 OK 好，所以最后呢他其实这个是在书的中间前面他为了要阐明他的这套光子学的一个总论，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是由基本粒子这种微小粒子构成，除了我们，这个世界上所有的物质与现象都是由基本粒子构成。意识及情绪的真面目是基本粒子当中的光子，光子是一种粒子，也是波，因此会跑到外面去。越是维持积极的意识，光子的粒子也会增加，频率会变高。零点场是充满能量及资讯的地方，记不记得我们说那 USB 既可以充电量，又可以传输资料 OK 零点场存在于我们身体当中，也四散于宇宙。意识光子撞击零点场，就会有基本的粒子飞出来，所以你要透过你的这个意识去撞击零点场，换句话说就是你越专注心想事成的那个心，你要够专注然后你想要取得哪方面的资讯跟资料要专注，所以为什么亚伯拉罕告诉我们也会建议大家，你真的想要得到某方面的答案跟专注的时候，想要形成强烈的这个磁力跟吸引力，他是这么说的叫做要专注17秒然后或者在17秒的倍数，在34秒上去，然后最后到68秒，你会形成非常强大的一个磁力，会得到宇宙当中这个主题上面的频率的高度的这个共振，很像在池塘里面丢下一块很大的无法被忽视的巨石，你一定会得到很强烈的这个同频共振、同质相吸的这个回应。OK 好，可是大家想说17秒很简单吗？我们在公修会里面我们这个是每一季都会开的公修会里面，就会发现很多人专注3秒思绪就跑掉了所以专注 OK 好，所以我说要练习再来意识的频率去撞击零点场就会发生现象。我们各自拥有固定的频率，我们处在自己固定频率对应的那个世界平行世界我们可以切换到不同的平行世界这个呢，其实
呃就像赛斯说的，我们在每一个当下的念头，当你在考虑我要跟 A 男友在一起，还是跟 A 成为男朋友，还是 B 成为男女朋友关系，你曾经考虑过，在那个瞬间你就有分叉出了这个平行宇宙。作者在这个部分提了一小点，可是他的意思就是说，其实你知道吗？在不同的这个你真的是可以切换到不同的平行宇宙，真的叫做活出更加版本的自己。可是那个关键都在于你调整你的光子的浓度，然后这光子浓度高到某个程度，就像你唱歌哆来咪发嗦拉西哆，然后到了下一个高八度，你就到另外一个地方去了，啊，就到另外的一个境界过去了。所以你是可以，我们是可以。所以他说他的学生当中，很多来上他书院课的，来上他这种个人成长的朋友们，他的学生们，很多人都做了这种大跃进。那个1年前还是放牛班的，或者是班上的后段班哈，然后1年后哈考高中，考上很好的学校等等，得到了那种量子飞跃式的这种成长。他说其实不是教他读书的方法，是真的是改变他的这方面的这个意识，还有他的这个专注度，然后以及怎么看待自己跟看待这个世界。OK， 好，所以呢，会有自零点场符合每个人各自的能量及资讯注入会有自，所以零点场你要从宇宙共振什么东西出来，拿什么东西出来的关键，其实是你自己的这个你要拿到什么样的能量跟什么样的资讯，完全取决于你自己，也就是你的振动频率去取出来。所以我们会发现这些它只是用了光子在这边说哈。所以最后我们来谈一下，我们说从宇宙中取得的东西呢，我这边分享一个我在这个欧林的这个主题的教学的时候，新时代欧林的时候有一个方法，它是用呼吸下载的方式，这不是这本书里面说的，是我们在这种欧林的共修会主题的共修会讲的呼吸下载法。欧林是怎么说的呢？我们来呼应这个作者的说法。他说有许多回圈的频率在这个星球上流动，你可以在任何想要的时间接上它们。所以呢，他说，如果你想要有更多的体验，你可以深吸一口气，想象你连接所有具有充沛生命活力的人的频率流，或者称之为能量流，在任何时间都有数百万以上的人同时聚焦于特定的想法，有摄影家、作家、冥想家、灵修人士，形形色色的人。换句话说，也有各种的老师，有各种的专家，有很会演戏的，很会说英文的 ，OK， 然后很会唱歌的等等哈，你可以利用他们的频率你们或能量流去增加或实现你想要的一切。只要闭上眼睛，向内对准所有与你做相同事情的人就是用想象观想就可以了，对焦在他们较高的和成功的这个能量和频率上。透过呼吸，你能在全球的范围吸引你和人们的连结，或者吸引宇宙更高力量的协助和指引。任何你想要的频率都存在这个世界。如果你要更多的爱，请你在呼吸中吸入这个星球回圈不息的爱，那么它迟早会在你的物质实相里出现。如果你进行的计划有完成的困难，你可以对准世界上所有成功完成计划的人的频率。换句话说，这个像不像骇客任务里面在说的？那个男主角问女主角，你会不会开直升机？他们要逃跑的时候，女主角回了一句 Not yet， 就是还没有。那接下来就看到他拨了一通电话，说来传那个开直升机的那个程式过来。接下来就看他接下来的10秒钟，眼睛眨眨眨眨眨眨，那个讯号传过来了。然后他就跟他讲说 OK， 我会了，然后就上去开飞机了。所以你是可以下载这个频率之后，再去学英文，再去学什么？那只是欧林告诉你说，你可以简单到只是用呼吸的下载，但是你要专注，请注意。所以这个专注这2个字说起来很容易，可是你有没有真的这样，以及有没有真的专注？还有你的内心的信念里面有没有是呀？我是一个更大的存在，我是一个超意识的存在，我是一个灵魂的存在。所以其实我是跟我的这个小宇宙是跟其他的小宇宙跟整个大宇宙其实是相连的。你有没有这样子的底蕴跟这样的这个相信？还是你觉得不可能吧？我人微言轻，我怎么可能啊？你要在这样，所以要练习这个东西，专注以及要有这样子的智慧认知，然后深呼吸，在一深一吸当中设定你所要学习的东西。世界上早就有这样成功的人士，你的想法，你的这些做法，早就有人做过了，早就有上百万人可能跟你想要达成的目标是相同的，然后是他们已经有比你更好的表现，或者是早就已经成功了。我们可不可以去接受他们的频率，去下载他们的部分？这个就跟这本书的作者谈的进入那个零点场，然后去取得神明附身级的这结果其实是相同的所以我们最后用这个练习呢来当做今天的这个结尾。哇，好了，时间又刚刚好到了好，所以我们就先到这个地方，我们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刚好时间到了
好，我看一下有没有同学的什么回复。那我首先先谢谢一下正战传基金会，我们今年的我的场次的分享，今天就是我分享最后一场，下一场呢就是由福长老师要来分享这个福田什么的这个主题然后再次谢谢基金会跟各位同学的这个收听然后以及欢迎大家下个礼拜同一时间，然后这个收听我们今年的这个福长老师的最后一场的这个主题，好吗？好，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个地方，